红毯状态暴露谁是小菜鸡，张雨绮这次剪了一个短发，搭配亮白色的裙身，不知道是不是想走机器人风格，然而整个人笑容也是十分僵硬，被网友吐槽不已，难道是过度医美惹的祸？吴谨言这次走的是冷艳风，这条紧身银色亮片裙更是把吴谨言从上到下的身形勾勒得很彻底，本来就很瘦，这一身打扮更是显得她瘦骨嶙峋，戚薇一身挂脖连衣裙大方地露出美背美腿，只是这泡面发型却透露着一股怪异，怎么看怎么不舒服，而且这个发型也暴露了她的发际线，简直不要太翻车。在红毯上一向比较敢穿的张萌这次穿了一条大秀事业线的复古礼服裙，远远看着还是挺美艳的，不过一旦镜头拉近了，张萌的脸就暴露缺点了，浮肿且不自然，看着十分吓人。V 领小吊带搭配温温柔柔的粉色，金晨穿上身还是漂亮的，但 V 领的设计让她胸口的肋骨清晰可见，当她稍微侧身的时候，暴露在镜头下的排骨胸就更明显了，虽然演员身材管理很重要，但姐妹也没必要瘦成这个样子啊。